2022的半导体新三国战火狼烟已经点燃了吗？ Intel 放话2025要超车台积电，果然很敢砸钱，再投入200亿美元，在俄亥俄州要盖一座晶圆厂，他们更夸下海口，未来还要砸更多钱，打造成世界最大的半导体基地。问题是这个地方向来跟半导体、跟晶圆、跟晶片制造是没有渊源的，这整个看起来是笑话还是警讯？从美国政府的态度来看，世聪带我们看看台积电该紧张吗？没错，事实上今天的台股呢，是从开低的一度200多点，然后又拉起来，最重要一个关键当然是台积电。那为什么台积电能够这个样子呢？主要原因是因为最近呢，台积电接货非常多订单。我们曾经在节目上讲过，有先进制程的这个订单啊，包括说 Intel 啦、AMD 等等一大堆订单都来了。对，现在最新的订单是这个，你看台。台积电跟 Sony 要合作，那合作的话 ，Sony 这次是把它的 CIS 影像感测元件的这个代工订单呢，丢给这个台积电。那么其实这个东西呢，是不需要用到太先进的制程，那大概用到所谓的22或是28纳米就可以做了。但是这个好处是什么？第一个，这个产品呢非常非常特别，台积电从这边可以获得一些新的这个技术。另外一个就是说，因为这个产品是成熟制程，它的获利是相当相当高。对，所以这个对台积电来讲是个大补丸。所以你看，台积电今年预估有440亿美金的这个资本支出里面来说的话，它就有10%到20%是要扩充所谓成熟式的这个特殊制程，是这里面就包括说即将要供给这个 Sony 的 CIS， 所以我觉得这个消息之下，当然就激励今天的台积电呢，先进跟这个成熟一把抓，当然会股价会涨起来的一个情形。看到台积电吞下了这一颗大补丸，当然是第一好事，开门见山。问题是后有追兵，来看看。Intel 对，从去年底放话追赶台积电，我们很多人都觉得很让我扣脸当笑话。对，今天越看越觉得这是一个警讯啊。没错，亚利桑那州有两座先进的这个制程，这个俄亥俄州有两座的这个先进制程，你看完工时间是2024，然后到2025，而且未来呢可能还要再持续的扩大投资。是，那事实上大家比较值得留意的是说，亚利桑那州跟台积电当然是要紧盯台积电，对，但这个俄亥俄州是比较少见的，因为过去一段时间呢，美国的晶圆厂呢大部分都是在美西，对，那为什么这次会放在约莫是在美国的东部这个地方呢？主要原因就是说，你看如果以这个太平洋沿岸的话，包括台湾的晶圆厂、韩国的晶圆厂，甚至日本的啦，甚至是在这个美国西岸的晶圆厂。其实都在中国飞弹能够打到的范围之内啊，这个跟中国飞弹的打击范围有什么关系？所以万一这个中美开战的时候，哎，这个会不会变成是你打击的目标？对，因为我毁掉你的晶片厂的时候呢，可能对我中国，哎，或者说我打掉你的晶片厂的时候，是一个所谓的反制的手段嘛？对。好，那你看，目前75%都在中国的这个攻击范围之内，那我有这一座俄亥俄州的厂的话，哎。确保我美国的这个工业的安全啊，甚至我就说，哎，你看我这座厂来说啊，你要好好的扶植我，所以我觉得它有非常多的战略意义在这里面。我从这个面向是从，如果俄亥俄州这个从来跟晶圆跟晶片制造没有渊源的地方，对，你砸200亿，未来会有更多亿，它甚至会变成全球最大的半导体基地。对。在这块土地，你扶持自己 Made in USA， 台积电呢？对，台积电当然或多或少会有影响。不过呢，因为你还是要看你的制程能力追不追得上，这才是关键啦。是。那我们在讲说，为什么 Intel 会这么的紧张？主要因为你看它最近动作非常多，除了盖两座这个晶圆厂之外，它居然还公布说我要跨入一个新的产品。你看它在这个今年的2月23号的时候，国际固态电容的这个研讨会里面，它会发表一个叫做超低耗电的这个挖矿晶片，也就是说，Intel。要从过去的 CPU 啦，还有做过去的伺服器的产品 ，NBPC 的产品，它现在要跨入这个挖矿。为什么要跨入挖矿？显然，虽然它要大举投资，但是它的产品到底在哪里，它目前为止还看不清楚嘛？哇，你真的是跟台积电，这死盯着台积电的高速运算，你现在挖矿你也要杀进来？对，没错。我看到 Intel 仿佛是一条突然沉睡中苏醒的巨龙一样，他为什么动作这么大呢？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知道过去 Intel 大家都说他是美国半导体上面的一个长子，过去在营收或者过去在市值，甚至过去在毛利都是世界之冠。是，可是这三项龙头他全部都丢掉了。哦，我们如果以市值来说，台积电第一名；对，毛利率来说，台积电第一名。再来说，我们来看以营收来看的话，这是去年的数字。三星电子来说啊，去年营收已经来到759亿。另外一个，那 Intel 第二名，他掉首度掉到第二名，对，731亿。所以，但是最尴尬是什么？你看人家三星的营收增长31%，你的营收增长0.5%。对，所以对他来讲的话，他要怎么办？他一定要扩大他的整个营运规模，否则他被三星拉得越来越远之后，那我就没辙了。所以这个对这个 Intel 来讲的话，如何增加营收，这个非常重中之重。好，那现在为止来说的话，你说美国有什么动作？事实上，最近呢，不是
俄罗斯跟乌克兰的情势非常紧张吗？对。那拜登就说，哎，如果你俄罗斯呢胆敢入侵乌克兰的话，我可能会对俄罗斯寄出类似华为版的这个出口禁令。那这个华为版的出口禁令呢，可能会影响到谁呢？可能重中之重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实际上目前为止来说的话，在俄国啦手机啦，或者俄国的这个电信产品来说的话，三星跟 LG 呢是最重要的这个客户之一。是，所以如果你这样打下去的话，哇，可能三星跟 LG 两家都会打到。那你打到三星的话，无形之中你就是在帮 Intel 嘛，所以你就知道说，其实美国现在从朝野上下都有意要持续的扶植 Intel。那当然啦，对台积电一定是个压力，但是我们重点还是要看它的先进制程到底有没有办法追上台积电。今天我们讨论2022的半导体新三国，时间要拨回三年前，就在整个美中贸战开打，演变成了科技大战。哎，美国大梦初醒才开始往死里打，打华为。是三年下来，哇，赫然发现华为跟梅花一样，越冷越开花。对，实际上在几年前的这个川普对这个美国，哎，对这个中国半导体的打击，哎，我觉得他真的是有先进之明。如果没有先进，没有这样打的话，哇，今天中国半导体不知道发展成什么样子。为什么这样说？你看，实际上以这个美国半导体协会的公布，他说2021年呢，我们都想说，哎，中国被打压，那你照理说你盖厂的速度会变慢？没有，他居然2021年新建了28座晶圆厂，全世界最多的地方都是在中国大陆。我已经打了你三年了，你居然遍地晶圆厂，而且中国是大扩大投资，是到处去投资一些新的晶圆厂，还不止这样，他就说2024年的时候，这个中国大陆所有的这个晶片的市占率可以提升到14.7%，而且有可能会追上韩国，所以你知道17.4%，所以你知道事实上中国大陆在发展这个半导体的野心是相当之强烈。哎，不对，你要发展半导体，对，你要技术，对，你要人才，你要资金，哎，对，资金它绝对没有问题，但是问题在哪里？你的技术跟人才到底在什么地方？是，所以那最近呢，我们最重要的中国公司之一就是华为。华为现在想的方法是什么？我如果用华为的名义出去，你二话不说，我看到华为这两个字，先黑了再说，我就打压你。所以他现在用一个方法是说，他有一个私募基金，这个私募基金叫做哈勃科技。他这个私募之后呢，你看，因为我是私募，所以你看哈勃跟我华为，我可以切割到关系。对，那我未来去投资更多的这个相关的半导体。那他要投资什么呢？依照目前最新的这个可能性来说的话，他准备要投资一些封装设备相关的。那为什么要投资封装呢？因为其实中国大陆目前的中芯啊，这些他们在做这个，我刚才讲不是很多晶片厂吗？对，那晶片厂你晶圆做出来之后，你要封装，下游要封装。对，所以现在华为他先卡位之后，那我先卡位封装，是我只要把封装这一块做好之后，我未来再伺机往上游去发展。所以那为什么要卡位这个？因为其实中国这几年呢，它发展晶片产业当然需要有一条龙嘛，所以这个晶圆制造跟晶圆封装是一条龙。再来就是说，因为我只要掌握了半导体的产业来说的话，我要发展什么产业都有非常好的这种关键，而且其中的重中之重就是电动车。那为什么电动车？因为电动车，我跟大家讲，电动车大家都说哦，电动车好像需要先进制程啊，中国又没有办法做到先进制程。但是我跟大家说，电动车唯一需要先进制程的就是所谓的 AI 晶片，或者说那些影像的晶片。但其实大部分的电动车用一般的制程就可以了。那这刚好就是中国现在14到2纳米最强的这个部分。是，所以我只要完成了这个我的晶圆的这个封装测试，或者说晶圆制造的完成之后，有助于供我的整个电动车的产业。所以你现在看到了Intel 做先锋，带领美国发展半导体业。对，那中国大陆呢？被你打了三年，第四年了。华为做先锋，对，你说终极目标还是电动车？对，为什么这样说？你看，这是中国发改委的说法。他说，中国发改委说，我们在14-15的末期来说的话，要中国大陆要2000万辆的这个需求，所以电动车的这个需求是相当大。所以整体包括说电动车相关的设备、电动车的晶片，那一定是重中之重。所以为什么华为要介入这一块？你就可以看到，它也是配合了中国的目标在发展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那中国大陆现在的这个电动车发展，真的是我们觉得真的是很快，你也可以这样说，但是也出现了一些非常有意思或是山寨的这个局面。为什么？我们知道事实上这个最近不是50宏光卖得非常好吗？就这个奇瑞汽车也是中国大陆数一数二，他就说什么，那我就推出所谓的这个冰淇淋的车款。他说我推出三款车，有什么雪糕啦，还有冰淇淋啊，还有这个甜筒这个车款。就他你看，就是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车很可爱，对不对？就很像是50宏光的车，但是它是 Q 版。好，那你知道你居然来模仿我，那我怎么办？我50宏光怎么说呢？我就说好，你推出这些，那我也推出冰淇淋。那我推出冰淇淋，我就把你的车子做成冰淇淋的样子，然后我给你回敬。
所以说好，你学我做这个冰淇淋车，我就这个用冰淇淋去回敬你。所以为了拼出市占率，对，互相山寨、互相伤害，都不在乎了。对，你看这个雪糕的样子是冰，是车子的样子，是就是奇瑞的这个车子。所以你知道现在双方呢互相的叫嚣。那当然，从中间你也可以看到中国大陆的汽车市场其实是相当相当大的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一个叫自家有的这个 Neutron 的这个车子，这个车子你看，它这个车子被出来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哎。好像你这个车子好像在哪里看过，你仔细来看哦。如果你从正面来看的话，人家有人说你像福特，但如果你从侧面来说的话，有点像是英国的 Range Rover， 就是那种这个比较高贵的车子。正面像福特，侧看像 Range Rover。对，人家就说你到底是谁？你到底是像这个美国的福特还是英国的 Range Rover？ 所以人家说，哎，你这在抄袭嘛？那你这样抄袭来说的话，到底是好还是不好？不过中国大陆现在就进行一个野蛮式的这个发展。那除了这个之外，这个也是一样啊。我们目前中国大陆市值最大的这个电动车公司就是比亚迪。比亚迪有一个叫元 Pro 的这个车子，这个元 Pro 的车子，你看他是说，哎。你看他最近的大举的这个发表，那发表的时候就说，哎，这是中国自己设计的啦，包括说很多东西的，你看包括说他的整个车用的这个相关的东西呢，都是非常好的这个状况。就人家就说，哎，没有错，你有很多新的这个设计语言，包括说你的用这个手机去启动啦，然后里面很多界面都是新的。可是人家就说，哎，你这个样子啊，你这个样子，你看这是这个原比亚迪的原 Pro 的这个车子，是。就像你看下面这台车，你觉得两台车很像，很像。除了前面这个不太一样，这个比亚迪，对。然后这一台是福特的车子，人家就说，哎，那你根本就是在学福特的这个 Escape Sports 这个嘛，就这个人家说 Eco Sports， 你就说，哎，你这个根本就在抄袭嘛。所以你就知道，其实这个中国大陆呢，虽然说他们要全力发展电动车，但是以现阶段呢，其实还是个野蛮的成长，所以难免所谓的什么山寨啦，或者说抄袭啦，或者说双方在校正，这个也会持续发生。邀请您一起加入五七报新闻会员，跟俊相一起挖真相。